的一通电话。郭立人有打一通电话到他的车上行动电话，当时就把地点改到了来豆浆店。那究竟是谁要谁改到那里？这个是很关键，我认为。郭立恒供称，他前往来豆浆店就没看到尹清峰。吊诡的是，尹清峰尸体被发现当日晚上，郭立恒竟带着大批资料，从容前往八里海边焚烧。事后检举讯问时，郭立恒的心防强大，难以突破。即使接受测谎，他也仅一次没通过。就是也有一点看不起你的啊，我们是外行嘛，啊，他们这些人呢，啊，很会讲话，就是避重就轻嘛。他不愿意吐实啊，如果说你手上没有扣到一些关键的东西，很难让他承认啊，突破他的心防，所以以至于就是越问。